Hello，大家好，我是飘零。今天的开箱视频呢是这款RoomX Glock 19X，这是我的第一把CU2的手枪啊。小的时候玩过这个 BB 枪，但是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啊，年过30，终于买了第一把自己的 CU2的 BB 枪，感觉还是很不错的啊。那么一会儿呢，再给大家上这个详细的评测。这次我买的是这个新包装啊，它这个是，完全是那个纸盒啊，它没有之前那个漂亮的纸盒子了啊，换成这种plastic 包装，我觉得有点不是很好看。这个就是附带了一个小工具，这是金属的，有点分量，还有一些说明书啊，还有保修书、退货单什么东西。这个包装确实不如之前的纸盒子好看了。不知道枪怎么样？那我一会儿再来仔细的看一下吧。我也是刚把它打开。那么这个Glock 19X 呢，它是Coyote 色啊，这个胶囊色，不知道胶囊是不是这么颜色？感觉有点我个人感觉好像是有点屎黄的那种颜色。颜色方面确实不如黑色好看，但是我觉得这款枪呢确实评价还是比较高的嘛，因为之前我也看过很多评测说这个枪打得比较准一点，可能比那个Glock 17 Generation 4可能要准一点。这个是一会儿试验一下吧。那么我呢这次配的这个 CU2是这个带吸的，我买的是个带吸的，不知道好不好用。好。哦，对了，我还买了一个这个枪油啊，专门给这个用的，但是好像有一点 leaking 啊，好像有点漏油的感觉。喂，一会儿试一下，好，就先这样。那么它是有一个简单的介绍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枪的型号，还有它的射速，还有这个危险距离。那么我们这款呢是这个 Glock 19X Blowback， 那是177 360尺每秒，危险距离是300 yard。那么看一看这个 Glock 17 Generation 4是它这个只有300啊，危险距离是275。就说这个19X 其实它的威力还是比这个 Generation 4稍微大一点点啊。那么最厉害的是这个Glock 19 Generation 3，它是410尺每秒。因为它是没有这个 blowback， 所以它这个威力就会大一些啊，就是这样子啊。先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枪啊，它整体呢，感觉做工还可以啊，不是说怎么特别的那种精致啊。你看，因为这样小地方有些飞边啊，还有它这个，你看这个 slide 和这个枪身。之间有这个缝隙，我能看到这个弹簧在里面，就感觉有点好像不是那么严丝合缝啊。但是它没有很大的声音，感觉它是整体感觉还是蛮咬合的。虽然它这个缝有点大，不知道这个缝合上以后会不会好一点。这个缝合上以后会更好一点啊，但是它可能不能卡的那么紧。做工是这样，然后这个 magazine 弹出的感觉呢，非常爽，因为我是单手拍的话，可能比较困难。好，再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 magazine 弹射非常爽。好，它是直接有一个弹出的效果，可能有一些枪呢，它需要这个用手把它拿出来，但这个呢就不用啊。那一会儿我上一个这个 CU2，然后打几枪看看准不准。它这个弹匣呢，弹匣，里面能装18颗弹珠。那么我用的是这个 Copperhead Crossman 这个。
它这个弹匣的这个弹出效果非常赞，但是给人的感觉呢，就是这个质感这个品质感还是略低了一点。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打磨还是不是很细致，还是有一点那种分膜线什么的并不算很细致因为我之前玩过别人的那个一个Airsoft的那个 Glock 18C， 那么它那个质感呢，确实比这个要好多了。因为这个感觉有一些，你看这是毛边还有的时候打着它前面这个，你看这个东西会弹起来可以压回去，但是它会弹起来。然后比如说这个小掉漆，枪头上小掉漆然后这个缝隙也比较大，然后它还有一点那个 rattling， 对吧？但这个 Glock 18C， 它虽然是个 Airsoft 的杠，但是我觉得这个整体的质感可能确实比这个要强些。当然那个也非常贵在加拿大买的话，那个是$270，这个只要$130，所以差的也非常大，对吧？如果说性价比的话，那这个没得说。好，再来射一个弹匣试试看。好，打完之后呢，它会有这个锁定，感觉还是非常的不错的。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打的效果怎么样。我这个靶子非常近因为它本身也是只有3寸，非常小。每天打了9发，我们看一下这边是1、2、3、4、5、6、7、8，好，这关可能打了2发在这里，还不差。我是这个墩子柜子，然后这个手呢架在一个支撑上面一个 foam 上面，所以在这个有支撑的情况下打成这样子大概是一个3寸 group。然后这边呢是1、2、3、4、5、6，可能有几枪打在这个位置上去了。OK， 整体呢还是很不错的。好，那么就说一下我的对这把枪的整体感受吧。这个枪的整体呢，首先说性价比的话还算可以它的原价是169，好像是169块钱，打完折是129块钱不对，好像是179原价179，我买的时候是129，那么是50块钱的折扣。那么129的话呢，就是说$130，还可以因为我在加拿大的话，这边这个 Air 杠的售价呢还算比较良心，那么那个Airsoft 杠呢就比较贵了。这把枪的性价比呢还算可以，但是它这个其实对于我来说，我感觉它的在这个细节的处理上还可以再好一点。比如说这个边感觉有点磨手，还有我说的这个飞边掉漆这个包装也是比较抠这就是用一个塑料的这个壳子抠一下，但是它这个整体的质感很沉甸甸的，而且它这个金属的滑套非常不错。它这个涂装感觉这个漆面很扎实，就是这个塑料的部分我感觉有点粗糙。你看这个边什么的都是有点拉手的感觉，而且这个 safety 呢有点不太好控制你得需要一个小工具或者是一个什么东西，把它抠一下，感觉不是很舒服。准确度上来说呢，3寸的一个 group，10米8到10米的距离还算可以。然后呢，它的这个弹匣弹出的效果弹匣弹出的效果非常赞。弹匣呢，略粗糙，我整体呢也还算说得过去吧，也不能说太挑剔它，毕竟这个东西比那个 Airsoft 那种日本制造的确实可能有点差距，因为价格也有差距它的这个 trigger 呢，我觉得有点重，
这个它第一段拉到底以后呢，第二段你可能需要一点力气才能扳机才能激发得下去。后坐力方面后坐力还是很不错的，就是你在射击的时候呢，它有那个打击的感觉这里这个前面会弹起，就有点，你看这个可以咔嚓一下可以压下去，然后有的时候会弹出来。就是一些小的这地方就感觉还是略粗糙一点。整体拿在手里呢，可能不如之前视频评测看的那么漂亮因为我之前看那个日本不是那个英国的那个频道那个 AAR on Air 老爷子评测的，因为他那个打光非常漂亮，这个枪呢它打得很亮，但它实际上来说这把枪其实没有那么亮是颜色是偏暗的。可能是我这个批次的问题，因为之前那个他们的那个频道上那个枪呢是很久之前的，它那个是纸盒包装，我这个已经到了这个塑料包装阶段了，就是已经中间差了好几年。可能是它这个发色中间可能是会改过不太清楚。那么它这个滑套和枪身呢没有很大的色差，可以看出来这个滑套稍微浅一点这个枪身稍微深一点，但是整体来说的话没有太大的色差。挺漂亮的，因为我这个手呢 baby hands， 所以拿起这个枪来，感觉这个枪也不小以前我看视频的时候感觉哇这个枪可能会有点小，是因为人家的手特别大，那我的手就没有那么大，可能拿起来还刚刚好。我这个是 medium size medium size 的手，拿这个枪呢还是可以的这个握柄的部分呢 grip略扎手，就是略有点拉手，因为它这个设计是一个小豆豆一个小豆豆，可能拿起来稍微有点滑的慌，可能拿的时间长了把这小豆豆磨一磨呢可能会更好一点。好了，那么我的这个想法呢就是这样了，因为这是我的第一把这个CO2 的 pistol， 所以还是很有感情的。有些不太专业的地方呢请大家指正吧，然后请给我留一个赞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鼓励一下吧，谢谢大家，咱们下次再见。刚才又试了8枪，那么打出了我这一把枪的第一个10环还是蛮高兴的。1、2、3、4、5、6、7、8，这2枪在外面了。那么整体的 group 大概是这样子，还是很近的，还是很好的。然后我们再贴一下这个中心的这个标志，你看如果是中心被打到的话，你贴上这个贴的是略歪，行吧。然后把这个贴住之后呢，又可以再打这靶子，又可以再用一阵贴住。这靶子还是很好用的。就是有的时候会弄到手上一些这个黑色不过也是没办法。这个 trigger 真 too hard， 看我的手卡到 trigger 里面去了，这 trigger 卡到我的手指里面去了，紫掉了。这个 trigger 非常硬你要先把它扳下去之后，它是第一段，然后最后一段再激发它，感觉比较费力，而且那个感觉比较生涩，很生涩，就是里面好像有那个机械在那个机构在里面运转，所以就感觉这个手指的压力比较大，手指好痛我的食指很痛，要扳机太硬了，第一段拉下来，然后第2段要非常用力的才能扣动这个扳机。可能小孩子比较安全嘛，但是我觉得我用起来有点费劲看到我的手已经硌出痕来了。而且前面这个 sight 总是会跳起来会弹起来一点点，这里我要把它这样压下去，有点奇怪，准确度还是可以的。